新市国道最怕就是测速照相机，交通部加强科技执法范围，规划用 ETC 区间平均速率取缔超速车辆。超速还是要以警察拍照为主啦，毕竟是系统区间，可能有些阶段速度过会比较快，或者我觉得比较不太好，而且跟当初讲的不太一样啦。见仁见智吧，对某些人可能觉得不太公平，有些人觉得说这样子大家才会遵守。抓超速无所遁形，使用的区间平均速率以车辆行经两点间路段，再用行驶时间算出车速。第一阶段预计在7月1号在新北市万里隧道率先使用。第二阶段锁定机车事故多的山区道路，包括台三线苗栗路段、北宜公路和养德大道。第三阶段高速公路示范都以车牌侦测系统取缔超速。北宜公路到目前已经有7件车祸，7个死亡，这非常的高。那很多都是属于那种超速它产生车辆的自控。但是高工局曾经这么说：这个扫描仪器有没有扣款的，有没有超速的功能我想它应该可以赶速度多快，它可以抓得到它有确实的数值吗？即使有确实的数字它也不能作为处罚的依据。曾经说不适合拿来当处罚依据，但现在为了交通可以考虑扩大执法。民众反弹觉得太抢钱，交通部7月才要示范，引发争议不断。三立新闻新闻黄静台北报道。